等一下 ，B 是那个圆 O 的切点，然后 OE 垂直珠心，然后 O 的半径是根号5，然后 OA 是3，OE 是1，则 AB 是多少？那我们就先连 OB， 然后因为 B 是切点，所以 OB 会垂直 AB， 然后半径是根号5嘛 ，OA 是3，所以9减5等于4，4根号2，所以 BA 是2。OK， 鼓掌，嘿。